一个蟹钳吃到撑是一种什么体验？你们看，这也太大了吧！10000块泡，不，皇帝蟹泡了3天，我不敢让它再泡了，万一时间太长泡坏了，我俩彼此都接受不了。而且不瞒你们说，这个大钳子我已经盯它3天了，你们说这算不算全网最大的蟹钳了？我的胳膊在它旁边就跟小飞棍似的，哇，里面的肉都是一条一条的，这也太诱人了吧！更厉害的是它的壳，这厚度都快赶上瓷砖了。还有更夸张的，蟹钳上的肉比我脸还大，一顿可能都吃不下，蟹肉都这样了，里面的蟹黄岂不是更多？但是我万万没想到，这家伙是真的硬啊，无论我怎么使劲，他都纹丝不动。此情此景，我高低得整一句，生腌遇上蟹坚强，下一句你们俩。不行了，我都有点累岔气了，咱先缓缓吧。对了，最近换了新手机，像素高，拍照就是清晰。你们买了新手机之后，旧的都是怎么处理的？像我每次换新后都会找转转把旧的回收了，这平台靠谱，我那台苹果13都还卖了4200呢，下单就人上门来收，特别方便，关键是回收价很公道，打钱又快又干脆。总之听我的，回收手机、平板、笔记本，去转转就对了。经过百般尝试，皇帝蟹终于被我掰开了，这蟹黄也太顶了吧，满满登登一大碗。但是以我的饭量，咱还是先吃蟹腿吧，就这个头都快赶上烤羊腿了。而且不瞒你们说，头一次用两只手拿蟹腿，我都不知道该从哪儿下嘴。我是高一啊，朋友们，这也太过瘾了吧，一大口咬下去，蟹钳上的肉都没变少。对了，你们说这一大盆蟹黄，我该做点什么吃好呢？